有点儿简单啊。要在这边啊。我不摸。这个开始，这边风扇，从这往上面扯的。烤半天能生是吧？咱又不能生啥都没法教你。自己能慢慢往高头升，50多千瓦，它60千瓦嘛，是吧？60千瓦，50多千瓦，只要能升上去，这个红着炉子，好，这个变成那个，风扇一开。